是的，诸位观众，记者目前呢是在屏东满洲乡的新海渔港这边呢。那其实呢，从渔港外的这个浪况可以看到哦，就在刚刚呢，这个浪呢是一波接着一波，平均的浪高哦至少都有3、4米以上，而且就在刚刚呢，这个地区也发布了巨浪的警报哦。这个警报上面是写着呢，要严防这里可能会有高达6米以上的巨浪，也就是要提醒这边附近的民众呢，千万不要靠近堤防这边哦，尤其是千万不要到这边来观浪。可以看到这边的浪况哦，真的是一波一波，非常的惊人，甚至有时候呢还会呢直接翻越堤防，这个浪直接拍倒到里头来。不过我们可以发现呢，就在这个渔港里头的这个停靠的地方哦，可以发现还是有渔民呢很担心他们的渔船哦，因此呢不顾风险哦，还是来到这边巡视他们的渔船，看有没有固定好，有没有绑好哦。那现在可以看到呢，至少有3、4位的渔民哦，还是趁着呢现在没有雨，但是风比较大的情形，还是冒险哦来到这边来检查，就是希望呢能再把绳索拉紧一点，固定紧一点哦，以防呢这个船只被影响到。那么要提醒民众了，就在刚刚11点左右呢，其实这个画家沙哦已经出陆了，而且接触的地点呢就是在恒春半岛这边。那么要提醒民众呢，预估在今天的下半天一直到明天的上午呢，就是画家沙对恒春半岛这边影响最为剧烈的时刻了。那么大家很关心的就是屏东这边呢，明天上班上课的情况。那么预估呢，屏东县政府也是在晚间大概7点或8点的时候才会公布最新的上班上课状况。以上是目前记者在现场的最新情形，把时间交还台北棚内。